走走走。哇，这火车好破，好破吗？真的破，多破？比你想象中还要破，好黑呀、现在已经到了阿拉木图的火车站，我们现在准备坐一个夜班车卧铺到边境城市奇姆肯特，然后明天就到乌兹别克斯坦了。现在呢，在火车站的站前广场。在阿拉木图我们没有什么玩啊，我们本来过来的话就是准备是一个中转的，因为我们的4个人里面有2个伙伴又生了病，所以呢基本上在处于休整状态。这个呢是阿拉木图的2号火车站，2号火车站离市区比较近哈，它在市区的北部，所以呢在这里坐火车比较方便。现在已经到了火车站内部了啊，这个是阿拉木图火车站的内部啊，其实挺好看的啊，真的有点那个俄罗斯的风格。这边是售票厅啊，墙上还有壁画。这个哈萨克斯坦的火车应该跟俄罗斯的火车是一样的啊。就是他们是在车上检票，我们买的是普通硬卧车。这边路边有卖苹果的，这苹果可能很便宜啊。赖木，要不要吃苹果？他拿钱给你看。哦。他也不会说，因为他不会说英语啊，然后我们不会说俄语。哦，还要最后还是用来按。2000估计了，200吗？哦，2000哎，2000一筐公斤吗？哦，2000一筐哦，和你说一筐啊，30块钱一筐，2000间隔一筐，大概是人民币30块钱一筐啊不。要钱的了。但是我们买不了这么多，如果买1-2个倒还好。你要看下面它有没有。这个苹果非常好吃，哦，能买点吗？2000。谁来背啊？看他付多少，是不是付2000？这2000嘛，他不会骗人的。啊，是付了2000。哦 ，OK。哦，一筐2000。现在问题是买一筐2000的话，我们根本吃不完，而且明天我们到另一个国家不一定能带过去。这边有250块的零钱，不知道他肯给我几个。Hello, buy how much? 哎耶，可以买3个吗？3个吗？哦，那这个是破的，那 no， 好的吗？这个也不好啊。这个也是烂的呀 ，no good 啊，它每个苹果其实都不好。那我们就还给他，让他还过来。我跟你说 ，no，有点一言难尽的感觉啊。他那个一筐卖2000，但是我给250的话，他只肯给我1个。但这苹果的话，在超市的话，大概是100块钱就可以买1个，而且它的苹果仔细看的话，上面都是坑坑洼洼的，就是有坏的部分。我们的火车在2号站台啊，但是它这个火车是没有地道或者天桥的，我们跟着人流绕过这个火车前面，从火车头前面穿过去，从火车头前面穿过去到2号站台。然后后面才是我们的火车，我们是在27号车厢。25。好 ，OK， 走。哇，这火车好破，好破吗？真的破，多破？比你想象中还要破，好黑呀、太黑了。你们是几号？
它这个是不是没启动，没有开灯？这个火车太黑了，太旧了。这里是不是？啊，对对对，你看见没号码？它每个。没有号码吗？没有。找一下号码，号码写在哪里？你回头看。有没有阿拉伯？没有，肯定是在那个在走廊那个位置的。现在我们找到自己的铺位啊！你是几号？我好。这里都能睡。我好像应该是43。你看，我们发现了座位号在墙角。这里都是啊。啊，再往前走，大哥。我在这儿，在这边，你找到你自己啊。你几号？你是20几吗？哦，那我是44，我在这里。因为我们是提前上火车，我们跟着大家上火车，车厢基本上已经快坐满了，但是这个还没有通电，车厢里好闷，好闷，而且什么都看不见，有一种坐印度火车的感觉。现在火车已经开了，然后灯也亮了，我们等着那个乘务员给我们发传单和被子。这个哈萨克大叔帮忙哦，OK， 和你讲又不听。哦，发被套。套啊！Thank you。还有一个。查票了。现在乘务员过来查票。现在床也铺好了，但这个车是没有空调的，估计到现在为止还没有空调。我们待会儿就准备睡了。拜拜，明天见。现在是这个上铺视角啊，它这个最上面是不是个铺位啊？最上面是换行李的，所以它的中铺啊特别窄。你看，这个手臂只能伸到这样，勉强可以睡吧。现在已经是早上了，我们昨天本来是有一个下铺的吧，但是因为这些当地的大妈她们体型比较大，她们爬不上这个上铺，所以我们唯一一个下铺也换给他们了。因为他们这个上铺比较难上，而且位置比较窄，我觉得他们大妈的这些体型是肯定是爬不上来的，所以基本上所有的年轻人都会把自己的下铺换给这些大妈。经过了14个小时的火车，现在我们到达了奇姆肯特。奇姆肯特是哈萨克斯坦和乌兹别克斯坦交界的城市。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打车到边境去，然后通往乌兹别克斯坦。这期就先拍到这了，拜拜。